但以助业过说明为众生。他所做的种种业是众业成就他的圣，这叫众生。众生造的业，业来现的这些众生，咱每个人造每人个的业，咱们现在所受的就依着咱们所造的业，咱们来受报。就是以助业以种种业说明助众生，就是众生，就叫众生，说众法和合，众业所和合而生的。业是什么样子？离开众生业不可得呀，业也没有。说业性本空界，业性没有体的了，是空的了，但是众生可依着业生的，众生所依止啊，众生就依着这个业而存在的。普若住宰相，什么样都有，就是种种宰相。什么处来的呀？你看那电视上，有时到医院里头，说那难产的生不下来，你说这小孩子什么处来的？人家生不难产，就是他一个妈妈，他生了好几个孩子，他就遇到一个难产的，这也是业，这些个。我们佛所教化的法呀，你遇到什么事情，你得给我想一想，琢磨琢磨，研究研究，观一观。那医院他登记，他说他生了5000多个，自出这么一个难产的病例，开服也取不出来吗？生也生不下来吗？那叫一业啊。什么业呢？说不清楚啊。现在说这个孩子不能生什么业。那么在佛教讲因果，要命在的了，他要他妈妈死，他来讨他的命的，他不是来给他做儿子做女儿的，他要他命的，没法报复他，他这么来，我投生让你死，而我也不活着，这不叫业吗？这叫业。这业谁又能知道呢？谁又能知道它怎么回事吗？能把这业说清楚吗？不离开众生有业可得，那业的体是什么呢？空的呀。业性本空寂，咱们是因为学佛，佛经告诉我们说啊，我这业障深呢，那你把业障拿出来，我们看看你这业障是什么样子吗？谁也拿不出来，这每个人谁也拿不出来。生下来了啊，男的业，女的业，富贵的业，贫穷的业，打工嘛，天生打工的业。哎呦，人家住大学，他得看一看而已了，大学门他是进不去的了，为什么？但他的业呀，我有时候这样想，我们看小说，看那个历代的那什么，说草莽英雄，土匪当皇帝，有当皇。现在咱们这个现实世界，土匪当皇帝办不到了，过了时了，那是那个时候的世界了，现在还不是说是那个时候呢，你想要拿点工资高一点的，工资高点，你如果没有大学文凭，你休想，现实世界不论在哪个国家办不到了。说我经营商业去，经营商家，你头脑得复杂一点，起码你电脑知识都得会。国际的那个商业的情报你也懂，不然呢你赔死了，没你的份儿，发财啊你不用，你休想，
那是过去的事儿，现在不行了。一个时期，一个时期的业。